第四，忏悔业障。怎么忏悔法？舞台上表演，痛哭流涕，也感动台下的观众，算不算忏悔？不一定。啊，张家大师教给我，忏悔业障，要用真诚心、恭敬心。啊，决定后不再造，这叫真忏悔。大师说，佛法重实质啊，不重形式。实质就是后不再造，这叫真忏悔。孔子所说的“不贰过”，啊，过失只有一次，下一次决定不会有同样的过失。啊，谁做到了？孔子赞叹，颜回做到了。啊，颜回这个人过失只有一次，他知道是过失，下一次不会再犯。啊，如没有求出离三界，啊，人家也能做到。何况大乘，啊，何况是极乐世界？啊，今天忏悔了，明天又犯了，犯了再忏悔了，这不行。为什么会有这个现象？用妄心啊，追到究竟处，真妄两个字我们无世界以来，一念不觉，迷失了自性。变成六道凡夫，在六道里头轮回，不知道多少次啊！叫无量劫啊！无量劫阿赖耶里面含藏的习气种子，善少恶多。所以就善保不住啊！遇到缘，他就起现行。我的力量太强大了，啊！也正是为这个原因，阿弥陀佛建立极乐世界。极乐世界的好处，把所有一切恶的缘统统断掉，里头没有。啊，所以到极乐世界，你所看的尽善尽美。啊，你不会有恶念产生。也就是说，阿赖耶里头诸多不善的种子，在极乐世界没有这个缘把它引发起来。极乐世界好就好在这里。